《遣悲怀三首·其二》，唐·元稹。昔日戏言身后意，今朝都到眼前来。衣裳已湿行看尽，针线犹存未忍开。尚想旧情连碧仆，也曾因梦送钱财。诚知此恨人人有，贫贱夫妻百事哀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往昔曾经戏言我们身后的安排，如今都按你所说的展现在眼前。你穿过的衣裳已经快施舍完了，你的针线盒我珍存着不忍打开。因怀念你，我对仆婢也格外怜爱，也曾因梦见你为你送去钱财。我诚知死别之恨人人都有，但我们共苦夫妻，死别更觉悲哀。再读一遍《遣悲怀三首·其二》。昔日戏言身后意，今朝都到眼前来。衣裳已湿行看尽，针线犹存未忍开。尚想旧情连碧仆，也曾因梦送钱财。诚知此恨人人有，贫贱夫妻百事哀。